特區政府將積極推進都市更新。都市更新係建設幸福澳門嘅重要內容。喺確保社會大局穩定嘅前提下，必須以破格嘅思維同行動，加大都市更新改造力度，制定專項規劃同實施方案，分區分類推進都市更新，推進歷史城區嘅保護同活化，不斷優化都市更新嘅體制機制，穩步推進老舊城區綜合整治、功能重塑、整體更新，完善都市更新嘅制度機制，開展城市體檢，摸清老舊街區資源抵賬同空間現狀，開展都市更新專項規劃，完善都市更新相關法律制度，統籌資金、資源同政策支持，構建可持續都市更新機制，推進對大三巴一帶進行保護性更新活化，加快推動祐漢等舊區舊樓整體更新。